听说红队遇到一个困难了，我就是你们的救世主。我的演唱会一定叫做离天空比较远。什么？你从哪跑过来？对，没问题的，没问题的。老周这弄了一个油坝吧，这油坝得让咱们必须的，都要可以得到，对吧？那谁跟我说导游这边有导游？什么提示什么的？想下了飞机，出机场，然后到这个那边停车场。然后我跟你说啊，你看一下我们这队的实力，对吧？所以就不要待在那个队了。过来吧。哎，看我们队的实力，看我们队的实力。小心来！欧弟瞬间弱爆，对，不要浪费体力。欧弟，过几个小时你们就会后悔的，你知道吗？知道体力是很宝贵的。知道陈赫上次是怎么伤的吗？就是上。黄江西江，你好好说。OK，黄江西江103了，这起怎么3000了？怎么起跳就这么？上了就3000了，现在。上了就3000了，现在。这韩币是不是比较？韩币也3000。我下，穿那个到底多少不知道。我以为打个车回去要卖房。哎，我觉得那个导游他怎么回事？把我们的护照给弄丢了。这也太……我觉得你的那个英格历史应该也还行啊，一点点。你实在不行，韩文你给说不清楚，大家人家听不懂的话，你就说英语吧，跟他交流。韩文我只知道，他们不管跟你说什么，就说对，对。所以你看，今天红队就有宝强，有欧弟，还有李晨，哎呦，这是一个体力男，体力男，而且会是一个多么要赢的一个团队。哎呀，吓死个人呢！对，欧弟已经开始跳舞了，我非常不明白为什么要跳舞。不要看他们街舞跳得那么好，但是这不是一个街舞节目。对。你那么早耗费到那么珍贵的体力，我们也可以跳舞。我们王丽坤是专业舞蹈演员出身，对，但不跟他们拼。这个节目它不单没有意义，它不单是要体力，要脑子，要脑智慧。一般人在干嘛呢？我们俩是最年轻、最风趣的两个人，对，坐在那个车里，你就是真的。你要跟王宝强一个车，你要。我们俩不矮，像是沾辣椒油的。欧弟的。我们这么远15800，真的假的？15800？对啊。走了。哇，这数字看起来好吓人啊！师傅还有多长时间？王心凌。情话多说一点，想我就多看一眼，表现多一点点，让我能真的看见。突然到了个课题，那一定就是我在想你。后来也被手机吵醒，啊，那是因为我关心。少说一点，老哥，这首歌我很熟，王心凌我朋友。情话多说一点，把爱多说一点，多一点，让我心甘情愿爱你。啊，可以了，好了，爱你 OK 啊。睡完了再睡。风越跳越高。所以明天的项目你的跳舞。好累啊，睡觉了，拜拜。拜拜。背歌词啊，背
了，回去了。回去了，拜拜啊晚安，晚安。Good night。怎么关门？啊？拜拜，拜拜，拜拜。宝哥不是，宝哥不是，宝哥不是，你能睡觉好一点吗？啊哈哈哈，宝哥，啊哈，那个哈，拜拜。晚安，Good night。1 2 3 a 1 a 2 a 1 a 2 See you。拜拜。哎呀，拜拜。灯是在那，我们先找个电的吧。大学毕业以后，我没有想过要和你睡在一个房间里。是不是真的是铺地下的呀？我怎么觉得地下太硬了？操，这都是。我必须下命令了，赶紧睡觉，明天很早 ，OK？ 咱明天。来，明天几点？发生事儿了哈！明天几点？明天6点。明天6点。你们3点。宝宝和超哥睡一起了。他不能单眼把我们唯一的线索抢走，所以我只能把他带在身上。看，起床气很大的。哎，我不想跟这个起床气的人睡觉，明天早上踹他们。林秀晶。现在听一下啊，这深夜的呼噜声啊。传闹。灭火，灭火。推个脚。现在是2点，快2点半。超，你还没有睡着，是为什么？我根本无法入睡。为什么呢？因为对面有个在打呼的人，对吗？他是谁呢？你穿衣服他会不会怕？你看刚才录红底。传闹。现在听一下啊，这深夜的呼噜声啊。现在听一下啊，这深夜的呼噜声。我还有非常繁重的任务，一晚上全毁了，全毁了，我们根本睡不着觉。我代表所有跑男，我抗议在这样的地方睡觉。起床，快！
起来，给大家一点时间搓眼屎，来搓眼屎。什么？没法睡啊，投诉，没法睡，投诉啊！老听到嘣嘣嘣也吵。你过来，朋友告诉你了，我们未来就因为你，我们所有人都睡不着。为什么？我没干嘛。你打呼可以。干什么？这节奏。但你的呼为什么是那么独特？我的呼为什么很独特？你的呼太可怕了。怎样？你的，我的。下一组红队，下一组红队。去拿件衣服，拿件衣服。每个人选对。我们的歌巨难，我都没听过。怎么会？我想要别睡觉。我自己想听的要。你那个对话怎么反了？我没事。哎，好，停。你宝宝，丢帽子，丢外的帽子。快下去。那完全不记得。哇！他们赢了，陈哥力气那么大，欧弟从小就练那个。走起！太好了，走起！这首歌我很熟，王心凌我陪我。啊。情话多说一点，把爱多说一点。Cindy baby， Angela baby， 嘿，好长的前奏啊！喜欢 baby， 喜欢 baby， 就是唱不出来，哎，喷了 ，Cindy baby。是因为没有词儿，所以就他会唱，他不唱。我们俩不会唱，有情可原。你什么意思？你会唱，你不唱。让咖啡跟上名字。我不会唱前面。欧弟，我跟你说，你是欧弟，这个小时候没所有人睡不着觉。这个好压抑。打了个喷嚏，那一定是我在想你。如果你半夜被手机吵醒，那一定是我关心。人生一无车祸有心，我想相信，半夜被手机吵醒。我你们别抢，没关系。多说一点。我得把命保住。不要把命豁出。好了，来，红队准备，加油！如果你打了喷嚏，那一定是我在想你。如果你看见手机，就问我关心。常常想着认着我着我着。
抱歉，一直就一句话，一点，就一点。我这角度看，你一直在喷口水。好，表现一点，来，我这角度看，你一直在喷口水。现在红队的成绩出来了85、99，计时。sorry， 你看，sorry， 你看，不好意思。请各组自行前往明洞会。明洞是逛街的地方。明洞吃好吃的逛街的地方。耶，走，我们得第1名了。哎，小朋友，这2次你们都得第1名了。咱们这个团队红色就是胜利的颜色。哎，话说回来，要怎么去啊？我们那个要去明洞，然后呢，刚才花了太多钱了，就是昨天花了太多钱，我们那个打车打了2万多块。没事，咱有钱。不行，不上明洞再花什么钱？你要没有钱怎么办？那怎么办？那飞过去？我们就打地铁，那个铁路快，没问题。没红绿灯，你们俩坐地铁，我打车。你不去。行，你去吧，你打车吧，钱在我这儿。哎，别，走。你的钱。 Hi, excuse me. 啊 ，Hi， 你们是从哪里来的？哪里？上海啊，弄上海你呢？啊，老漂亮。哎，你们是打地铁来的吗？你们是坐地铁来的吗？地铁站在哪里？对，就是那么近。有多远？那到明洞几站？看地图，它有写明洞吗？有啊，那就好了。有。哎，到了，别走，下去。哎，这个。哎，我们要抢先一步了。对啊。选择目的地。然后，明洞。啊，对。对。这是吗？是不是？请选择。这个应该是。你还没结婚，你去？不要紧张。我说我结婚了，你去。我教你不要紧张，叫안녕하세요。이뻐요。我来帮你。안녕하세요。이뻐요。他要害死我。이쁘다。안녕하세요。이뻐요。 Can you see this? Where is this? What's this? 明洞。啊，东大门。So you don't know? Okay. Thank you. We are champions. 哎，你抽吧。我抽到。对，你抽也行。哎，呀，这个没见过这个国旗。哦，泰国是吗？哎，这个好，这好。泰国有票吗？但是不好找。走吧，我们现在寻找啊。泰国人真有
有吗？你确定？再想想，再想想。好，抽吧，抽吧。完了，经验，不会又是泰国吧？这是法国，这是法国吗？法国，对。法国人啊，法国的歌怎么唱来着？法国的歌我不会唱，但我会讲一点法文。Bonjour， Bonjour， Bonjour。French people. That way. Where? 你可以，哎，带我们去，快，带我们去，快，走，快，没时间了，走，你带路，在哪里？在哪里？我是中国人。太好了，那带我们去找法国人。哪里？法国人的地方吗？就这里，就这里。本州，法国州。不是找本州，找法国人。对。Bonjour。他以为我们说 Bonjour 是在找本州。Oh my god！ 法国人。Bonjour。这个好笑。谢谢。没有，原来绑猪是本州的意思。本州？绑猪？找到了？怎么会有 French people。哎，他们去那边找到的，我们也去那边吧。那边好像很多外国人。Bonjour。好像像有法国人。哪里？前面有法国人吗？哪里 ？Hello。How are you? Where you come from? Germany. 德国人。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감사합니다. Sorry. Excuse me. Hold on. Where you come from? What? Denmark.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Excuse me. Where you come from? Germany. Okay. Thank you. Where you guys come from? New Zealand. Nice to meet you. Thank you. 我都快哭了。好想放弃了。红刷。他们都已经找到人了。Bonjour。太难了，好吗？你们俩都找到了，说赶紧。Bonsoir。哪里有？这是连洋人我都看不见。Sexy lady， 欧巴刚刚赛，到底咱们在干嘛？完了，我们找不到的啦，我们找不到法国人，放弃了。我们要找法国人，谁能帮我们？各位，谁知道有法各位同胞，我们要找我们要法国人。找法国人，你们可以帮忙吗？我们要找一个法国人，大家分头去找好不好？随便，法国人就可以了，法国人就可以。 Excuse me. Where from? France. France. Where from? France. France. Alright. 你不要走太远，一会儿可能要找你。随便，法国人就可以了，法国人就可以。哪里都不限。
啊，拜托了，可以吗？ Il y a tout ce que vous voulez aux Champs-Élysées. 又对了，又对了。哎呀，生气！哎，你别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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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拆。我们已经踢完了。根本就没有。怎么可能？法国人不来韩国的。哦，我们找到一个法国人，一个男的，哪里？家在那边，真的有。法国人不可能来这儿。不要再抽到法国了，不要再抽他转回去了。不要再说法国，这么艰巨的事儿啊！这是法国，这是法国吗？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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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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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Oh my god! No no no! Oh my god! Au soleil, 啊 à midi ou à minuit. 真的，啊！跟法国干上了。真的。你看红色，中国人。真的红的。哦。哇，真是。哇，真是。这个没抽到。太简单了，太简单了，我们就走了，就快随便喊一句就来了。找一个，这次机会不能放过，绝对不这次机会绝对不能放过。会踢毽子吗？你会踢？很会吗？来试一下，试一下。会踢毽子吗？哇 ，OK， 可以，就你了，就你了，就你了。牛啊！牛！你好，叫什么名字？哪里人？叫名字？中国人金学泽，啊，是哪里人？哪里的？延边吉林。啊，吉林嘛。哎呀妈，开始。哎，是这样，第一次机会啊！第一次机会。还不用传给我。4个人。对，没。第二次，等一下，他踢那么近，我怎么接啊？来，踢给宝强。1、2、3，第二次机会。第二次机会。哎！第二次机会。最后一次了，没事，最后一次会成功的。还有最后一次机会。我来踢。这样，你们3个在边上，我在中间。好。哎，我随时都可以用肩膀接到这个。好，可以吧？踢你就对了。好，来，我踢你吧。不，你随便，我就用身体任何地方来接球。好的。来，第3次机会开始。来，重新来抽取你们的国旗。太美！我们早就完成了。我们大概在20分钟前就完成了。真假？对呀。所以你们要去听吗？我们看看你们吧。来，走。已经完成了吗？对呀。太厉害了。是这个，我觉得是这个，是这个。去吧，拿着你俄罗斯的国旗去。我知道有一个办法，我们不如守株待兔。
就站到这里，就站在这里，聪明去了，来不去了。我们找一个稍微阴凉一点的地方，阴凉一点的地方。Hey, hello, how are you doing? You come from French. What? What? We looking for you long time. Yeah. You come from here. You come with us. Come on. Yes, thank you. OK， 我们还是找俄罗斯人吧。谈了半天，哎，这是俄罗斯。Excuse me. 这个 Where you guys come from? Where you come from? I'm from New Zealand. Russia. 哦，摩洛哥人。摩洛哥。Hi. Anyone come from Russia? Where you come from? 啊，印度。Namaste. OK。Thank you。今天运气太差了，我们在明洞运气太差了。5、6、7、8、9、已经出来了，其实这样就看得懂，这上面不重要，这上面有 SBS 电视台啊，是吗？对啊。안녕하세요. Can you speak English? Okay, thank you. We want to find SBS. I don't know exactly, but it's located on the southern part of the Seoul city. 경인파. What? Thank you. Thank you. 안녕하세요. SBS. Where is SBS? There is very far from here. Usually is the subway. Yes. One line. Line number 3. Transport line green line. 海过，就这边啊。哦，就这边。海过。감사합니다. 谢谢。汤米先生，对。我现在到的可能是 SBS 电视台的办公区，这里面很多。好，哎，喂，郑恺的，白色的方盒子。有，我找到好几个都是空的。这屋子感觉挺不错的哎。会议室。仔细搜一下吧，这屋子很漂亮，我觉得应该会有什么东西。我觉得我们两个力气也够对付他们3个人的了，只要我们2个在一起，就应该不会被他们撕掉。你觉得呢？应该是不会吧？啊，好吧。What？ 哎，朋友。哎，朋友。邓超的护照现在在我这儿。哎，要贴你身上还贴我身上。好，这间没有了，一个地方只有一间。有吗？没有了，我看一下，没有了，我真的没有，我看到没有？我真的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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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看吧，我真的没有了吧？我真的没有了吧？真的没有了啦，真的没有了，放开我，真的，我要去找别的。
好，剪刀石头布，好吧？到时候最公平。我输，你去拿。不行，真的，我发誓。不行，我发誓，真的。走。不是，我要防你啊！你防我，我也防你。好，你过来。对，不会骗你，真的。好，等下我们一人站一边。不是，我们一人站一边。不会，一人站一边。放开，不会。输的呢？输的走那边。对，输的走那边，赢的走那边。但套子要还我，快点，要不然也要被拿走了啊！快点。好，剪刀石头布。愿赌服输了，我可以跟着的。做人一定要诚实，说到做到。我呢没找着，但是我的同伴、我的同队的找到了。我们队里现在找到了一个。宝宝，找到什么了？李晨，快过来，我给你找到了。找到谁的？啊？找到谁的？你找谁的？我这是郑恺，我找到俩郑恺跟。我找的是你的。给我，快！你现在有空的。我的呢？没找到你的，我找到邓超跟郑恺的。你赶紧找我的。咱俩走在一起。咱在一起，我给你保护着，你千万别弄丢了。我从那边过来的，这边应该没有。我一个人都碰不到。那谁，我把邓超的护照给了那谁。我给那个欧弟。给了欧弟。欧弟呢？乱七八糟。消防栓、柜橱里，什么的。找不清。宝强啊，你得跟我在一起。对，因为你找到了我的护照。如果我们3个人都找到是各自的护照，就下楼去等。好，不要浪费时间，好吧？好。你找这屋，我找这屋啊。李晨，你干啥？你我是不是里面没有？里面睡觉。你放我过去。我腰这么好。肃静！现在开始宣判。哎，不是这个，至于这样玩命吗？啊，这个不是你的，你在抢什么？你是我的，不是你的，我说不是你的。你小心啊！宝强，赶紧抓紧去找你自己学校找的，想要什么？你要干嘛？我操，差一点！对不起，你要干嘛？对不起啊！你要干嘛？我给你打了。好，我放你们一马，快走吧。走吧。这一间就好玩了，这一间一定有。出来了。没地方跑了，休息一下吧，好吧？既然你要，对。OK， 够有诚意了吧？够。真的吗？真的。这么多人看呢啊！真的。我放这里。OK，
OK。你要去哪里？没有，我就自己走啊。你不要，我帮你不要走。放这里走好了。啊，放这里。自己不要的啊。这你走了，这个啊，让你走，你离开，为了他的安全，我们退后了。好，来，不要逼我，下，你下来啊！好啊。等一下，我建议去那个走廊，别在这儿。OK， 我们挪到这边。OK。好，我告诉你，我们每队只有2个。我在你那儿。对。OK 吗？好，别动了。OK。宝宝，你的在我这儿。但你的真的在我这儿。宝宝，你的真的在我这儿。哎，你的也在，你们还有在吗？在我这儿。不是，是要找事儿是吧？我们联盟，我们把他们的死 OK。好，来，好，我们来，等等，四完了跑，四完了跑。太狡猾了。对。好了，我真累了，拿去吧。那个不是。好了啊！你怎么老掰手指？好了啊！你怎么老掰手指？为什么？这是不是你的？老掰手指。Sorry。啊！你的撕下来了，撕完了，没了，撕完了。等一下又破了，我要被你全杀了。好吗？今天真有菜。护照呢？在身上我。在哪？要不忍心抢了啊？这个。我不忍心抢了，你心太狠了，妹妹。OK。谢谢。换一本橘队的给我。你放，我帮你放啊。我吃了水。他们好累，我们得走。辛苦了。
这是我们的消息。